你别，你滚，别走！你不要！你为了什么一直在学什么？不就想学好小提琴吗？你现在说不去就不去了，你杀过我吗？你是害心！那你开枪啊！开啊！你别逼我！开啊！开啊！哎！那刘烨啊，别看长得猴精猴精的，心眼大着呢。我不是红衣，我是红枫。你到底怎样才能承认？亚楠，谁呀？你干嘛呀？我想不要你呀，一辈子没出息。